是我不知道的超好玩的博物馆，好来哦！专业手导哦，立竿见影。真有我怎么切？爸爸来投票。还可以买包。冰场肉干，吃肉跟米粉。小屁还不来，去对面的沐浴森林，对肉羹没兴趣。我觉得自己享用。我想要买枪耶！你看这里的木枪超好玩，吊饰现场。过来过来，这一把是完全射不出来的小左轮，这一把是沙鹰，这没有很准。啊，这一把是我最爱的，射得又远，子弹又可以沉，那个又多。我推荐是买这两把，还有这把是非卖品，应该说是没有展示出来，怕被弄到。然后这种的要这样子，因为太长。哎，没事的，抱歉。我换了一把。阳光彩虹，你看，在骑马之前呢，我们脚要放哪里？我们要这样子踩好，然后这里这样。好不玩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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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了，它是最难的。我是火能挑战成功，按个赞，按个赞，按个赞，我真的过了。这样子。Excuse me， 你有按赞吗？你有按赞吗？你有按赞吗？按了。这个吊饰现场。我觉得这个很丢人。先一个、两个、3个。翻车现场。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，倒一倒。听我虫专家一桶。像我这种高阶的虫专家，直接一桶。不是，我有在听，我有在听啊！就这里。哎，没有非你梦，我很认真。好难哦。然后就边做。对，这里挂好。好了，请问观众们，你知道我刚才是放了几只虫吗？我忘记了。用我自己的钱，当时我没带钱，所以你先借我钱。我要买枪，用我自己的钱，快帮我买一下。快点，买一下。好，我帮你开门，没问题。这样就可以是这栋的2楼。谢谢。
往出去往左边走，动物区。4点半之前要进去。这饭店会不会住得太好了？还有气垫床呢，我记得。小豆芽，小豆苗，绑卡，走到底，左边兑换进场喽。好，谢谢。你好，有需要先上洗手间吗？里面没有厕所。这边换叶子，帮我踩过消毒垫哦。怎么？在找宝藏。哇哇哇！最小要选的大动物。哇呀哇呀哇！他们身体都可以摸，我也可以摸。对，我们动作慢一点，因为他有时候会吓我，然后摸他们好粗哦。有点像塑胶扫。它是塑胶扫把，像不像？有一点。哎，很像啊。他们可以生活在水里，这样就比较不会下水。挺可爱，毛茸茸的。走吧，第2区。可以靠近摸摸看哦，它不会咬人，也不会攻击人。它是不是会默默亲亲？驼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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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吃树皮吗？好吃吗？不好吃。你去它前面那样子。驼胸，我可以摸你吗？那都可以。你看它那么乖，你看博远，你看，驼胸可以摸啊。有没有驼胸可以摸？对啊。好毛的感觉，那感觉整只身体有2/3都是毛，就身体。哎呀，另外一只来了，我也被围攻了。抱一下就按赞，轻轻的，蹲下来，你要蹲下来，蹲下来，蹲下来，对，蹲下来，好，然后环抱它，慢慢的抱它的脖子，对，它好乖哦，你看，可是你为什么一脸惊恐的样子？他觉得你摸得蛮舒服，你是不是常帮爸爸妈妈按摩？他都被你摸到睡着。盒子是睡觉的地方。在那盒子里面睡觉，好酷。我以为是放牧草的地方。咔啦咔啦咔啦破，咔啦咔啦咔啦扣，咔啦。有那个带花圈的都是女生，他们叫声好可爱哦。我们你要帮他戴帽子啊？成功了。绅士腿。还可以拍拍他屁股。不会啊，他们不会咬的。你那个看到他们不会咬。要不过。哇，你好帅啊！你要去参加晚宴吗？小公主，小公主，为什么你都用鼻孔看镜头？
绅士帽。不喜欢戴的。小袋鼠，然后它的体力就是普通，智力也是普通，然后它的破坏超级低，它的生命还好，然后它超会超会。哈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什么美好？怎么又是你？好腻哦！先别嘴了，你看那是什么啊？什么东西？好亮哦！新朋友即将登场。我回去再玩啦。水果僵尸。好了，处理完毕。有水跟饼干，水，苹果汁啊，这里啊，咖啡。我第一次玩的这么开心哎！你告诉我从后面我都没有完成这样，我手好酸哦。乐园还好玩，这真的比我去儿童乐园还好玩。啊，这是哪里？月亮国。后来就捞回去哦，把它捞回去。我们在吃来一克，不对，牛一克，牛一克。看多久了会外发？蓝白拖小弟。我们等一下吃牛排，就是听说这个牛排是牛排一大块，儿童餐，有水果，这是不知道，蛋这个花园叉这是什么东西我不知道，然后小香肠，炸物还有牛肉。蛋，油。面也更少一点，但是我只喝了。我可以弄一些给你。一大块肉，你的肉可以跟我们一样。大块牛排是正面很多，肉比较更少，但是是肉，我真的是不行。超完美的早餐吃播秀，
准备快点。我要吃哪一个？我先吃菜吧。快管。你好，我现在在那个天使星梦游船，天使游船。我们就要来到了这个星梦森林剧场。动物亲子乐园，哎，就简称这个动物。喂食的部分，全部动物都可以喂这个叶子。狐獴不要喂，它是吃虫的，看它就好。那等下乌龟帮我拿这种叶子喂，从它嘴巴旁边喂就好，会比较安全，才不会被咬到。那等下看到小袋鼠一样拿这个叶子喂，小袋鼠吃这个叶子会割伤它的嘴巴，所以不要拿这个叶子喂。OK， 好，等下里面是单行道，你们一个区域所有东西都看完，再往下一区走，它没办法往回走。那如果要重复进出，就从这边走过来，这个看房卡或者手杖就可以了。OK， 来，小心了。这个活了，活了，乌龟来了。乌龟活着在睡觉。等一下，你们这边早知道我们就不会怕。大哥，大哥，它转身应该很久吧？它知道啊，它看你了。这它的脊椎哦。还有个快那是平平的，它的智力比较高，它的破坏比较少，它的体力也还好，生命比较长。来了来了。对。人会不像那个那个那么攻击性。耶 ，happy happy happy。可以摸摸它的屁股，它会抖屁股，它叫三级。我们的鹿抖屁股的意思就是它以为你的手是苍蝇，它才会抖屁股，就这样呀。没有紧张，它不会咬你，可是它会，它直接，它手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博庸。我们刚才从这里，要来这个新寮瀑布，这是我们今天的目标。啊，对了啊，为什么这么眼熟？因为之前我们来过。哎，重复走一遍。新寮瀑布步道，哦，就是我们今天要去的目标。有看之前影片的观众应该知道。我现在在这里，那头我们在这里，然后我们要在去哪里啊？景观瀑布。妈的！全都是山，这超像日本的，因为都是这种小石头路，然后整个绿色搭起来。但是这次的话是在台湾，而且跟日本很像，因为也是去瀑布，然后走这种石头路，然后旁边全都是绿山。我们现在在日本天安河原，你看我们可以看到这小石头堆，戳一下，就是叠起来就愿望就成真，也不知道这是什么。啊，终于到平地了，然后等一下要爬山。底下有人。瀑布的水从高处落下时，水分子和岩石产生激烈的碰撞而分散。冰块的水分子与空气摩擦变成负离子，这决定瀑布空气中的负离子与天气。
森林及都市公园到处许多。根据研究，每方公分最高可达9000的以上。空气中的高离子浓度具有改善呼吸系统、强化细胞氧化还能类，改善大脑平衡功能，应付交有神经的健康不一，也可以作为空气品质的评断标准。这里是天使星梦度假村的庭院，有一个波西米亚的玻璃屋。